炒韭菜，就靠音乐走卡。好来，世界名曲《鹅妈妈出嫁》2023 9月16这杨贵音乐会30周年啦。这原作词家啦林良哲啦，30年前啊，良哲无法度啦，迄时咧做兵啦爱著写口碑啊，只好阮家己念，大家斗念即摆呢，真正原版的作词家就会当来念口碑啊足精彩就对啦咕呱啦咕呱啦咕呱呱呱，咕呱啦咕呱啦咕呱呱呱，咕呱啦咕呱啦咕呱呱呱，咕呱啦咕呱啦咕。阮家有一只鹅妈妈，自细汉就甲阮做伴，伊嘴尖尖，脚撑大大，行来行去煞看无影，红行某对，某对红行，奇怪奇怪，囝若生两袂生囝，呱呱呱，咕呱啦咕呱啦咕。A B C 在到大 D， D 无尾在到大鬼，鬼无啊，咕呱啦咕呱啦咕，哈哈哈。头前驶来一台乌头仔车，乌头仔车，听讲因来阮兜买树仔，买树仔，一买就买几落百，几落百，顺线买买鹅妈妈，歹娶啦，歹嫁啦，歹嫁阮歹娶。阿爸阿爸，鹅妈妈无爱互因娶。一栋车在地下车，五分仔车在大甘蔗，太高了在挂目镜，因老爸是做保证，因吹啊头讲袂听。为着收钱我走几落抓，路尾迄头家才讲互我知影无甲这个鹅妈妈咧予伊是袂得煞，咱兜着无钱通家己养。讲存讲拢啊讲拢啊讲存啊。囡仔囡仔，你是叫阮是叫阮是要安怎？你这个歹心是乌落岛，要死你就找15，要来你就福甲福，要捡骨你搁找无路，甚至摆啊煞搁互狗啊，拖起步。鹅妈妈要出嫁，要嫁啥人是要嫁去哪？鹅妈妈要出嫁，是有影也是无影。鹅妈妈要出嫁啦，要嫁啥人要嫁去哪啦？鹅妈妈又搁要出嫁啦，这是有影也是无影。鹅妈妈要出嫁，要嫁啥人是要嫁去哪？鹅妈妈要出嫁，这是有影也是无影。爱站就是1993的时阵，到1993
迄站就是唱片公司啊，水晶唱片啊，就感觉讲哦，这个歌也是这个小说吼，真古锥可啊，变主打歌啊，吼，就是甲这个杨贵鹅妈妈出嫁当做一个上主要的这个抬头了，对啦吼。所以1993听一个，2023听一个吼，用真古锥囡仔的角度来看这个台湾人去日本的头家吼压迫，吼，互歹人欺负，迄个感觉安尼就对啦吼。阮兜一只鹅妈妈自细汉就甲阮做伴，伊嘴尖尖，尻川大大，行来行去煞看无影，翁行某对，某对翁行，奇怪奇怪，敢若生人袂生囝。咕呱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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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咕哈哈哈。头前驶来一台乌头仔车，听讲因来阮兜买树仔，一买着买咧几落百。顺线要买鹅妈妈，买纸啦，买价啦，买价阮来带。阿爸阿爸，鹅妈妈无爱，互因带。一辆车，坐阿舍，5分仔车，要拖甘蔗。海哥鸟，你搁挂目镜，因老爸做保证，烟吹啊头，讲袂听。为着收钱，我走几落转，路尾迄头家才讲予我知影哈，无甲鹅妈妈咧，互因袂直线，咱兜着无钱通甲你掠。囡仔囡仔，你是叫阮买安怎？你这个歹心的乌落肚，要死你着找15，要待你着放假雨，要捡棍你着找无路，厝内新纸牌啊、新线，搁有狗啊拖去步。鹅妈妈要出嫁，要嫁啥人？要嫁去倒？鹅妈妈要出嫁，这是有影也是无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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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嘞，吼啊，足欢喜吼，甲大家介绍就对啦。阮有哪拍拼甲吼，2023办这个杨贵30周年，啊，搁创一个这个杨贵台文吼有声读本吼。春光乍袂离吼，春光关不住啊！伫1993的时阵，黄敬尧写一个歌叫《春光关袂掉》，迄较爽啊！你也看咱即马这春光乍袂离吼，迄规个气质拢浮起来有无吼？啊，这毋是干文字鸟，翻做台文版鸟。咱有这个册吼，也是可能网络世界有啦吼，这一个 QR code 吼，啊，这 QR code 你若甲翕入去吼，内底每一篇吼。内底有剧本啦，有历史家书啦吼，还有这个散文啦吼，四季小说，逐项拢有就对啦吼。咱看到咱这个影像的朋友啊，差不多应该都四季市民拢有啊就对啦吼。所以请大家多多支持啦。他两段吼，大家评判一下吼。好来，鹅妈妈出嫁吼，这届是翻做鹅子也出嫁啦吼。上届一开始呢，就是杨贵伫遐咧款伊的迄个。
啊，门头前这个园啊吼，菜园啊吼，花园就对啦吼。水条，这是一件互人甘心袂落去的代志。啊，春天到热天的这段期间啊，这个杂草啊，汪汪汪的生团吼。啊，毋若讲惊甲戆戆吼，啊口调个生，啊口调就个生吼，啊小看无差别尔吼，啊一目呢啊吼，规个园啊就互杂草霸占去啊吼，这是这个鹅妈妈出嫁上开始的所在啦吼。啊，咱嘛吼读一个上届尾啊结束的时阵吼，大家偏芳一下，结束的时就是咱这只鹅母啊。就去互歹人占去啊，就对啦吼。啊，所以鹅公吼伫遐袅袅惨啦吼。这杨贵写真趣味，伊就开始写这个鹅公的心情啦吼。一个失去友伴迄只鹅啊吼，不是甲颔棍寸甲长长啦吼，活正平，活倒平吼。啊，发出这个嘎嘎，看拟声词就对啦吼，一声哪行吼。我到顶的啊！你是走去倒位啊？敢若是安尼咧讲啦吼。啊，一世界去找伊的看守吼。这个是杨贵，这个有声读本吼，请大家嘛多多指教，多多支持啦吼。啊，我搁找了一段，互大家看一下吼。因为这个歌吼，啊，1993出了后，就三不五时去真侪所在唱。咱即摆看到这是啊2022啦吼。这个猪头皮吼，猪头皮吼，出道30周年的演唱会吼，啊唱这个鹅妈妈出嫁，就用一个较搞怪吼、较爵士、较三八的方式吼去唱这个鹅妈妈出嫁啦吼。所以咱今仔吼介绍这个世界名曲《鹅妈妈出嫁》，感谢大家，谢谢努力。说用爵士乐是骗人的，就是反正就这样就对了。咱有爵士乐感觉是吧？来试看下啦哦。轮到你家鹅妈妈，太贵了，太贵了，也要睡啊！啊，轮到你家鹅妈妈，甲就甲阮做伴，伊嘴尖尖，眼大大，啥其实看无懂，啊那我会行，奇怪奇怪，但真袂信。
然后就